尊敬的各位企业家、朋友们，大家好！非常荣幸能向各位企业家、朋友们介绍珠江源头第一城市QuJing，并推介部分外资重点招商项目QuJing位于川黔桂滇的结合部，不仅是全国66个区域流通节点城市，也是云南省3个全国综合性交通枢纽之一。全市已在云南省率先实现县县通高速，距离昆明长穗国际机场仅一个小时车程。QuJing是云南第二大经济体，总人口、经济总量、工业总产值、城市规模都位列云南第二。各位企业家朋友，制造业和高原特色农业是QuJing的优势产业。下面我主要围绕两个产业给大家推荐4个重点招商项目。一是QuJing经开区水电硅材产业园项目，二是QuJing经开区新能源新材料产业园建设项目，三是思松县不锈钢产业园建设项目，四是陆良县脱水冻干速冻蔬菜及食用菌加工项目。各位企业家朋友，QuJing是珠江源头，QuJing是出台了若干产业扶持政策和招商优惠政策，致力于打造政策洼地、服务高地，最大限度地让企业获得更多发展机会。QuJing全面实行项目代办制、企业联络人、社企检查报审等3项制度，全力打造办事不求人、审批不见面、无事不打扰的营商环境。在多种红利叠加下，QuJing已成为一块投资热土，焕发出勃勃生机，一大批世界500强、中国500强和行业龙头企业纷纷抢滩QuJing。我们真诚邀请和欢迎各位企业家到QuJing考察、洽谈、投资兴业。我们将以最大的招商诚意、最灵活的配套政策、最优质的保姆式服务，做好项目落地保障。